线上，一名女子两手拉住牵绳，奋力要将狗狗往前拉，但狗狗疑似是想要待在阴凉的阴影里，完全拽不动。最后甚至直接趴下，女子连哄带拉，这才成功和狗狗通过马路。这段影片被 PO 上网，瞬间吸引网友们围观。当时目击全过程的骑士在脸书上写道：“虽然绿灯了，但未礼让行人要罚6000元，于是乖乖等待。”网友们纷纷留言：“如果是这个，我可以等10分钟。”还有人说会边等边笑。我们看到漂亮女生一定会多看几眼，绝对会礼让，绝对会礼让。画面上这名女子被网友肉搜出来，原来她是网红哈尼轩，平时在网络上分享狗狗和生活趣事。哈尼轩说，这只萨摩耶名叫哈鲁，今年8岁了，体重高达35公斤，非常怕热。当时在烈日下散步，遇上阴影就不想走，怎么也拉不动，竟然就在大马路上和他耍起赖来，让他相当紧张。所幸来车都非常有耐心的礼让。我当下很紧张啊，因为那边很多机车、汽车在那边，然后我想说，我又拉不动他，他很重哎，因为他们很怕热，基本上我家里的冷气是没有在关的。正妹和狗狗在斑马线上拔河的可爱模样，在网路上引发话题。三立新闻王一轩、胡嘉妞台北采访报道。